哇哦，比我想象的嫩多了，味特别香。再加点干料吧。Oh my gosh！ 这个边让个外国人给缠着了，这哪行？这一块是100多块钱，就3斤多。家里有人的话啊，就可以买这么一扇。先给血水泡出来，用刀给它划几刀，酱汁烤的时候容易烤透。你买那么些干什么啊？你就买这2根就完了呗。就我和他妈俩一家1根，淀粉加蚝油给它和一和，来个小按摩。羊排要是太瘦了哈，就是吃起来不过瘾，耳就爱吃那种全肥的。它现在肚子里边全是大肥油啊！我怎么看恶心了？用锡纸给它包起来，这一步是为了把它烤熟。200度50分钟，好了。哎呀，这个黏黏糊糊就是淀粉呢。再烤20分钟。看样子不错呀。你听这个动静呢，脆脆的。我这饭面怎么像米熟似的？我再把饭面再烤一下，油滋滋的了。该熟了，好了，撒上辣椒面、孜然、白丝吧，再烤5分钟，完活了，准备开吃。你看这个大羊排，啊，不比那个老外做的好啊！看看多有食欲，哎呀，你看这个油呢，多有食欲。嗯，这味儿真不错的味儿，哎呦。这你尝尝什么味儿呢？我这太少了，我咂不出味儿呀。就叫你尝尝味儿就完了呗。这块大呢，我尝这块什么味儿？别我把这口我尝完，你尝这个肥的好不好？哎，那，这肥的你吃了吧？这肥的最香，这太过瘾了。你给点撒撒。好。哎呦。那这肥的你吃了吧，啊，我再吃最后一块哈。这个老头不能吃多了，吃多了就顶着了。我这块也不小啊。哎，太顶着了，这些给他妈留不行吗？好歹给我嘎一块呀。这块给你们呢，这块有点肥。给我尝一根那个肋条啊！这块也是肋条，这块太肥太顶了，这。哎呀，你不是最爱吃肥了吗？我这块你看，它别下来。哎呦，哎呦，你掰不动。这块一点馊的都没有啊！行，你看这块不都是馊了？那哪是馊了呢？那淀粉。你看这块不挺好？这块你看看它，咱给评一评哈，是我这个做的餐饮还是那个老外做的餐饮？你给我点个赞，鼓励鼓励我，我下次还做。行了，这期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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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